出现你的画面，闭上眼，我看见某个时刻，某个地点，偶尔偷偷看你一眼，躲在墙的后面，就让我坦白一点，即使是我注意你些。情人节 I love you so， 我想听你说 I love you more， 小小的举动都让我喜悦，每天都爱你多一些，走了多久才走到今天，我的记忆过好甜美，只要你开口什么都 OK， 每天都爱你多一些，爱你多些。斯诺集团是个奢侈品集团，您觉得他会买下画廊来玩艺术吗？他答应我会保持现状的，而且他会给云马的艺术家最大限度的空间，不会让他们做一些乱七八糟的事情。您宁可相信一个外人也不相信我吗？外人？你利用寻然做噱头，搞什么跨界设计，让他误了画展，你以为我在国外我就不知道吗？做设计是我自愿的，我不想昂口的画廊被卖掉。小飞啊，阿姨不是卖画廊，阿姨只是把它交给懂得艺术的人来管理。你是两个大师培养出来的，你的手就是用来画画的。他的画就不是用来卖钱的吗？他的画也是用来卖的呀。再说了，只不过做了一个联名设计，说的好像他受了多大的委屈一样。画是艺术品，愿意出钱买它的人都是知道它的价值的。而你那些奢侈品呢，只要是有钱就可以买，那些买它的人都是跟风的，有几个懂得它的价值呢？画廊的事你就不用担心了，就算斯诺集团把云马艺术给收购了，我也不会让薛姿太多过问管理厂的事，毕竟我姐才是最大的股东。我们？你不知道吗？现在云马艺术的管理人是我，我姐是负责画廊那部分。什么？而且薛姿也没有想象中那么难搞，只要我说寻然的经纪约只在我姐手里，她就立马被我牵着鼻子走。她还真是寻然的死忠粉，为了买她的画可是花了大价钱。好了小薇，我累了，董事长如果没什么事的话就请回吧。妈，贺总，我这次来是解决问题的，这么躲下去真的不是个办法。你我的事儿解决不了，只能躲。请回吧。卫青，事情都已经尘埃落定了，我劝你还是少折腾吧，除非你能说动薛姿让他把股份都吐出来，不然的话我觉得你对他没有这么大的影响。那可不一定，对付女人我可比你厉害多了。是吗？
那为什么你那些前女友最后都跟了我？就连你刚分手的林菲菲也被我迷住了。林菲菲，是啊，你连限量版的百达翡丽都送给我，还是留不住她的心。这个借给你，你先暂时用着，下次见面的时候你别忘了把它还给我。我警告你，他不是你能动得了的。那可就由不得你了。我对他呀是越来越感兴趣了。我说了，离他远点儿。多亏了你那些前女友，至于你为什么戴手套的事，我已经都知道了。我警告你，少给我耍花样。动手啊，如果你不怕我姐姐生气的话。哎，过两天薛姿会办一个小型沙龙，到时候我会给你准备一份大礼，等着啊。你属猫的怎么都没声音？不许你碰林菲菲。我们家小菲长大了，都知道护食了，不碰他可以，你求我。小菲，你来一下好吗？我姐叫你呢，乖，去吧。不许你碰他。哎呀，都不让我碰他，我偏要让他自己来找。要怪啊，你就怪我吧。我不想咱俩一手建立的云马会在他的手里，即使是要终结，我也希望是在自己的手里。我和我妻子共同创办的云马艺术，在我死后交由我儿子卫青全权负责。什么？这不可能，云马是我们的，怎么可能给他呢？律师，你是不是搞错了？这份遗嘱是魏先生当着我的面亲自封存的，也是你亲自开启的，没有什么问题啊。这怎么可能？他明明知道云马对我意味着什么，他当然应该给我了。我不要云马，我根本就不明白云马该怎么经营，交给我也只会毁了他，还是交给我妈来管吧。他不要，那云马就可以给我了吧？从理论上来说是可以的，不过魏先生在之前交给了一封信，并嘱咐我说，如果卫青不接受云马，就把这封信交给他看。接？为什么？你不是不要吗？这是爸的遗愿。儿子啊，你爸他老糊涂。云马，有我跟他所有的回忆。现在你爸走了，如果再没有云马的话，我就真的什么都没了。您可以和我一起经营云马。你明明不喜欢画廊，又不喜欢画画，
你为什么非要云马呢？你要钱，我可以给你，我什么都可以给你，我只要云马，你可以做自己喜欢的事儿吗？啊，你把信给我。这是爸给我的。好，我知道，我知道你恨我，恨我过去对你太严苛了，所以你现在用云马来要挟我，是不是？不是的，妈。走。妈。妈。妈，妈，你为什么不肯跟我一起经营云马呢？为了你，我跟你爸才来到美国，但他根本就不会死，是你把他给害死的。我现在真的不知道该怎么面对你，都冷静一下吧。妈，妈。不要我。为了你，我跟你爸才来到美国，他根本就不会死，你把他给害死的。一定会证明你的选择是对的。哎，总算搞清楚这笔项目的亏空在哪儿了。是啊，万万没有想到竟然是通过这样的方式把预付款计入利润项，把账目给做平，实际上的利润还不到账面的一半，这样一来其他项目的资金流出也就都能掩盖了。怪不得总公司的账面出现赤字，但云马的财报却一直都能自圆其说，在背后布置这一切的人实在是太狡猾。不过接下来咱们只要能查到这资金流入公司的法人是谁就可以了。辛苦你了，接下来
诗诗，诗诗，明晨哥，你怎么不到屋里睡觉啊？我在等你呢，你们都忙完了吗？啊，对啊，忙完了。这还早着呢，要不然你在沙发上休息会儿再回去。啊，不用了，诗诗，我就先回去了，你赶紧进屋睡觉吧。哦，那我送你。啊，好。走了，诗诗，早点睡。嗯，拜拜，明晨哥。昨晚是没睡好吗？嗯，失眠了，一夜没睡。你也没休息好啊？做噩梦。哦。一会儿来我这儿吧，我这有咖啡。第一批项链都做好了，你看一下。轩然还真是厉害啊，这么商业化的东西，也能被他赋予这么艺术的气质。给薛姿送过去吧。好。周氏。周氏，喜欢我呀，我也不知道该怎么回应，好困扰啊。那换我来问你，你到底喜欢我什么呀？你为什么要一直纠缠我？做噩梦了。你这是怎么了？没什么。小心烫！烫死了，烫死了！啊，对不起，对不起，我不是故意的，你给我擦干净。你把我喷了一身咖啡的事情，不许跟任何人提起来。我知道了，我知道了，对不起，董事长。出去。是。Thank you.
什么时候来的？我早就来了。那我来的时候怎么没看见你啊？我一直在办公室啊。一直在办公室？嗯。这么长时间，你在办公室干嘛了？没干嘛呀。魏青的香水味，头发是乱的，衣服上有汗，呼吸急促，脸还有点红。哎，你别进去，他现在不方便。不方便？你们到底在里面干嘛了？你别问我了，他不让我说。你们，我恨你。我不就没告诉他我喷他一脸咖啡吗？至于这么生气吗？天哪，我怎么会亲他呀？而且还是我主动的。不行不行，我一定不能让他知道我想起来这件事了，一定不能。不好意思，蓝助理，让你久等了。哪里哪里，是我来的太冒昧，没有提前通知你。请问蓝助理过来找我有什么事情？寻然的星空系列项链刚刚做出来，董事长让我给您送过来。请转告魏董事长，就说项链我非常喜欢，让他费心了。好的。董事长还说，这也是我们和寻然的第一次合作。如果薛小姐感兴趣的话，她非常欢迎斯诺的加入。明天我会在别墅举行一个小型沙龙，希望到时候魏董事长可以光顾。我一定转达。我看看，打开门，看看，不错呀。发朋友圈的话，记得帮我也比一下。我可以帮你？当然可以，只要你愿意的。去呢？他是
师姐，我下班了，我先走了啊。嗯。周氏，进来。董事长，看看吧。董事长，你能不能借我戴一下？就一小下下。嗯。哇，不愧是寻然设计的，别人都是用玉石、玛瑙、黄金、钻石，没想到寻然居然会用捷克陨石，这样的材质一般不会被用在饰品上。像寻然这样把它当做主材质使用的，这件衣一定是爆款。对啊，第一批画稿出来的时候就已经被卖完了。那当然了，可惜像我这样的穷学生是买不起的。我要是能买得起，一定就把它供在家里面，好好看呀。哎，不然的话，我送……不用不用不用，这么贵的东西，我哪好意思收啊？我送明信片给你啊。我又没说买项链给你，项链要送也是送给像薛姿这样的 VIP 大客户，你嘛戴那就不错了。还你还你，谁稀罕呀？要不是看它是寻人设计的，我才不戴呢。哎，怎么起不下来啊？哎，你快过来帮我取下来。去，忘了告诉你，这个项链是有初始密码的。你怎么不早说呀？密码是多少？忘。那还有别的办法吗？有啊，你可以把项链分解掉，不过这一颗珠子就要你好几个月的工资了，而且只要分解掉之后它就没有办法复原了，你舍得吗？你这不是欺负人吗？你要早告诉我，你打死我也不戴啊。又多了又多了，看来你的债务又要多了一项了。我把头给你好不好？你给我一刀，再把我脖子砍了，再把这项链取下来。我对你头没兴趣，要砍你自己回家砍。明天我有一个宴会，你陪我去参加一下，你的头还可以多留一天。伟清，你个混蛋，干嘛没事给自己找事啊？害得我又背了笔债，现在我取不下来，手怎么那么欠？小飞，你快过来帮我看看吧。这项链，你怎么？你快过来帮帮我呀！这个我解不开，是不是头发缠住了？对，你等会儿，你别动。哦。停电了。怎么样？你俩怎么抱一块儿了？居然拿我的星象仪当背景，简直是暴殄天物！你这也太美了吧！这不是你上一次拍片穿的那套礼服吗？嗯，你这要穿去哪儿啊？我明天要去参加同学会。参加同学会，至于穿成这样吗？这你们就不懂了吧？同学会就像秀场一样，秀工作、秀恩爱、秀家事，过几年说不定还要秀孩子呢。那你秀什么？我当然秀我自己了。那你就穿成这样自己去啊？怎么可能？我当然要带男伴了，不然的话我穿再好他们也会挤兑我的。那你可以带小飞去啊，小飞怎么说也是我们家的家草，带出去不丢人。对啊，小飞，你愿意陪菲菲姐去吗？谁要带你去啊？我已经有男伴了。谁？当然是我的男神何卫啦。我本来只是随口问问，可是没想到他一口就答应了。你们说像他那种长得又帅又体贴的人，估计这辈子都找不到第二个了吧。小飞，你去哪儿？丢垃圾。这孩子怎么了？
吧。你这又是摇头又是点头的，到底是有事还是没事啊？何谓很坏？我听菲菲说过，你好像很了解他吧？小时候，他总欺负师兄，还叫我跟他一块儿。啊，那你跟菲菲说过吗？他不听。哦，所以你就是因为这个才生气的？好啦，别气了，有空我也多帮你劝劝他。这外面这么冷，咱们还是回去吧。你的项链。这个，你能帮我解开吗？试试。这么厉害啊！我试了好久都没有解开，你一来就解开了。密码锁是假的，旁边有个小钩子，就能打开了。你怎么知道的？我刚刚看到的。你也太厉害了吧！我们回家吧。这个密码锁其实是虚张声势的，其实真正的锁扣是旁边的钩子。一般人会被密码锁吸引了目光，才会把精力都注意在解密码上。这真是你自己看出来的？当然。那你还没有我想象当中那么笨。你要干嘛？我不是说过了吗？下午的时候陪我去参加宴会。又去给你当花瓶？这次不是花瓶，是保镖。什么意思？几条规矩：一，你一定要在我的一米范围内，寸步不离；二，无论男女，绝对不能让他们接近我半米以内；三，也是最重要的一条，绝对不能让人碰到。为什么？你不用知道为什么，照着做就行了。上次跟你一起去宴会，没见你这么事儿多啊。上次那是大型宴会，我有足够的空间跟别人保持距离。这次是私人宴会，难保不会有无聊的人。好了，你最重要的就是给我做肉盾，挡住他们。肉盾？董事长，我要出去一下，公司里要是有什么事情的话，你跟魏安说就可以了。是。喂，何总。在家看家。对了，我给你叫了外卖，等会儿就到了哈。你这臭小子又是哪门子气啊？你爱吃不吃？走吧。
长。陈小姐你好。哎，怎么是你？又见面了。我是陪董事长来的。你不是在画廊吗？我跳槽了。薛小姐你好。薛小姐，你的手好好看，你的戒指也好好看。我跟他有几句话要说，你先走吧。可是没关系的。薛小姐，可否借一步说话呢？这就完事儿了？在这儿，明白吗？明白明白。反正今天肯定不要让他。怎么不接电话啊？林菲菲，刘媛儿。天哪，好久不见，好久不见，好久不见！天啊，还叫什么刘媛儿啊？以后叫我 Barbie。Barbie， 我老公给我起的，时不时尚。天哪，你结婚了？啊，上个月办的，这不在国外办的吗？也没通知你们，知道你们忙。不怪我吧？当然不会，我应该恭喜你才对啊。你怎么一个人啊？你男神呢？他现在有点事儿，一会儿就到。可别放我们鸽子啊，我们可等着看呢。你放心吧，不会的。走吧，咱们进去吧，在这站着干嘛？行，走。好。魏董事长找我，是因为云马艺术的事吧？我记得之前我已经讲得很清楚了。薛小姐是觉得收购云马艺术已经胜券在握了吗？按魏董事长这么一说，难道还会有变卦吗？如果我要是放出斯诺集团即将跟云马艺术合作的消息，炒高股价，那你就没有办法以最低价购入。再比如说，如果我要引入其他并购竞争者，那你就要提高自己的收购成本。无论我怎么做，你在收购云马艺术这条路上都不会一帆风顺。那魏董事长为什么没有这么做呢？因为薛小姐你啊，我欣赏薛小姐，我希望我们可以在两情相悦的情况下合作。不知道你是怎么想的？我早就说过了，相比较利益，我更看重人。只要人让我满意了，其他一切都好说。之前因为寻然的事情，我收购了云马艺术。如果有更好的选择，那我停手也不是不可以。既然薛小姐已经讲得这么清楚了，那我当然奉陪到底。好，那我们董事长，董事长，我没有邀请过你吧？有人邀请我来的。没看见我跟薛小姐在聊事情吗？魏青，琪琪，魏青，魏青，魏青。魏青，你就好好享受我给你的这份大礼吧。喂，你怎么在这儿？这话应该我问你。你不是应该跟菲菲去参加同学会吗？同学会？哦，你不说我还忘了。忘了？你知不知道菲菲一直在等你？不过就是个同学会嘛。这里还有更精彩的大戏。你，不行不行，我要赶紧告诉菲菲。